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七郎房车工厂。今天我们刚下线了一台新房车，大家了解一下，这款房车适合我们一年365天都可以开的一款房车，不管你上下班开还是出门旅行开，都是非常适合。咱们先看一下这台车的一个外观。这台车的底盘是一个大通 V90 短轴高顶打造的一个底盘，车长只有5米18，所以说你在市区里边开也是能开。搭载的是一个 2.0T 的一个上汽派的发动机，烧柴油的挂蓝牌 CECR 都能开的一款小房车。车的宽度在2米06左右，长度5米18，高度在2米53的一个裸高，内高可以达到1米83的一个宽敞内高。这个车侧身包括后尾部开着都有窗户让你通风换气，后尾部啊这些零零散散配件也是非常的丰富，也是看起来非常的越野性，也是非常十足。有一个全这个玻璃钢的一个攀爬梯，可以爬到这个车顶。咱们维护一下太阳能板，包括爬到这个车顶，咱们看看远方的一些风景也是非常舒服。后边搭配了一个全尺寸的一个备胎，这个全尺寸备胎放在外边，第一个点是比较好看一点，整体越野风稍微往上提升了一点。第二个点是因为啥放到外边？第二点为了咱们遇见那种特殊情况需要换个轮胎，放到外边也比较好更换一点。整体这个后边这个观感感觉啊，跟人越野风也是非常十足。这边开了一个窗户，可以打开的一个外推窗，双层亚克力板，能够保温还能隔热还能防起雾的双层亚克力板外推窗。往这边侧边继续看啊，这边是一个往这个车里边加水的一个加水口，往进水箱里边加水的一个加水口。整车采用的是一个16寸的一个大轮毂，铝合金的一个大轮毂，四轮单胎，前置前驱的一个车型。上方搭配了一个2米5×2米的一个遮阳棚，可以做到把这个遮阳棚一打开，咱在外边形成一个客厅。不管是在外边这个当成一个你家的一个小院子，还是当成一个客厅来用，都是非常舒服，能给你遮遮阳光、遮遮雨是没有问题。下方还搭配一个 LED 的夜间户外灯光，可以照亮外边整片一块区域。整车咱采用的是一个全车盲窗的一个版本，从里边可以看到外边，从外边你是看不到里边的，隐私效果也比较好。咱们中门打开，中门打开完之后，这个短轴高顶还搭配了一个踏步，电动踏步非常方便咱们上行，离地空间只有20公分左右，一脚踏着就能上得去。这个房车啊，它底盘都是比较高一点，你要不搭配这个电动踏步，它一脚上着比较不好上啊。搭配完这个电动踏步非常好上行。中门还搭配了一个大纱门，这个大纱门是一个通透的一个双层细纱，能够有效阻挡这个蚊虫或者脏东西进入咱的车内。它里边配置是非常丰富，咱这个车是2到5座都可以选择。您如果刚好最近想选择一台房车还不知道怎么选，咱们看完这台内饰你就知道这个房车应该怎么选了。咱往里边走，里边看，里边是有2张床，把这个灯光给大家打开。这个车是搭配有2张床，咱们先看第一张床，看完之后我再把它做一个变换。这一块是咱室内的一张折叠座椅床，能够达到1米9的一个尺寸，85公分的一个宽度，能睡下一个成年人。里边这一块能咱脚往里边伸，对不对？咱们头往外边睡，能睡下一个成年人是没有问题的。1米9的一个尺寸，85公分的一个宽度，也能睡下一个成年人。如果不用的情况下，正常白天不睡觉的情况下，这个座椅，咱这个床啊，咱正常还能变成一张座椅，给你变出来让大家看一下啊，还是正常的一个座椅。正常咱们拿来这个坐都是没有问题的啊，正常的变成一个安全座椅，往这一坐形成一个会客厅了。中间这边还搭配了一个小桌板，你不管是在这办公吃饭聊天啊，前方副驾驶能得到一个360度旋转，旋转完过来之后三人进行一个对卡，面对面在这吃个饭在这聊个天也是没有问题的啊。可拆卸的一个小桌板，它是360度都是可以旋转的，也可以拆卸。往里边继续看，它这个会客厅区域搭配了一个小桌子，还有一个电视。这一块是一个19寸的一个电视机，智能电视可以联网的一个电视，可以播放咱们电视电视剧都是没有问题，可以下载一些 APP。 上方做了一个很大的储物空间，都能放下咱们很多东西。这边啊是咱厨房的一个区域，这边是咱们室内厨房，咱们室外还有一个厨房。先讲一下这个室内厨房有什么设备，设备也是挺完善。台面上是一个防滑又耐磨的台面，搭配了一个800瓦的一个电磁炉，能够满足咱们正常做饭的一些需求是没有问题。下边两开门的一个电冰箱，102升的一个大容量，上边冷冻下边冷藏，双开门啊，一点也不会影响咱们串味，任何东西都不会影响。102升的一个大容量，上边能冷冻下边能冷藏，上边还搭配了一个17升的一个微波炉，可以加热咱们饭菜，在室外啊用也是比较方便。墙面上
220伏，包括12伏的一个电源，能够咱们大型电器也可以在这使用。用个电饭煲、空气炸锅、豆浆机都可以放到这儿进行一个使用是没有问题。往这边看，现在我所站的这块区域啊，是一个过道，它其实也是一个卫生间。如果你想用卫生间的时候，可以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，我这个位置没有变，但是我把后边这个门一拉，我站的这块区域啊，就能变成一个卫生间的区域。今年咱这个卫生间啊是做了一个升级，我站的这个位置没有变啊，你看我把外边这个门一拉上，你们就看不到我了，它变成一个卫生间的区域了。全部这个卫生间能扩大完之后，能达到1平米的一个尺寸，能站下一个成年人在里边洗澡。这个卫生间不用的时候，咱中间有个轨道，中间一闭合，外边这个过道依旧在，从前通到后没有问题，里边这个设备也能隐藏起来，不暴露在外边，还是非常美观。里边没有搭配固定马桶，非常宽敞，可以搭配一个便携马桶，往里边一放，咱上个厕所，对不对？不用的时候往床下边放也能放得下，离得比较近，拿放着比较方便。上边折叠的一个洗手台，包括里边水龙头是冷热水都能出的，在里边洗澡还能变成一个淋浴花洒，状态是可以任意变换的，一个水龙头能变成一个淋浴花洒，在这洗个澡没有问题。上边一个置物架，可以存放点咱日常洗护的一些东西，上面还有一个高清的一个大镜子。卫生间虽然没有搭配窗户，但是搭配一个换气扇，能够做到一个通风散热，包括流通一下空气的一个效果。有这个换气扇，往后边继续看，后边就是咱们这张大床了。先把这个门给关上，咱们这个过道能从前通到后，通到后边这张大床上。这张大床的尺寸是在1米3×1米85左右的一张大床，能睡下你们两个成年人是没有问题。你们可能在这个视频里边看不出来这张床到底有多大，你来现场看，能够睡下咱们两个成年人是没有问题。1米3×1米85的一个尺寸。后边这个窗户是能打开让你通风换气，下边是隐私帘，下边往下拉隐私帘，往上拉是一个防蚊又防虫这个帘子，上面这一圈全部都是储物空间，都是自动落锁的一个柜门，能够咱全车用的都是1.1级的板材，几乎是没有什么味道，没有什么甲醛的啊，自动落锁，遇到那种颠簸路段它也不会发生什么异响。上边是一个24伏的一个中央空调，夏天这种效果也是非常的好，咱们夏天不用怕热了，整车流体发泡保温隔热，咱这个车坐着都有。24伏的一个空调能做到咱们夏天不被酷炎热的夏天啊不被影响，是有暖风的啊。冬天是有水暖一体机，能出热水在里边洗澡，包括车内这个暖风也可以供得到位。一圈都是咱储物间，包括这个床的边上都有这个取电口，手机在这可以充个电，包括还有这个阅读灯，单独打开的阅读灯。咱到车外边去看一下后边那充裕的一个储物空间。咱下来周末完之后直接往后边坐，后边那个后门也可以全部拓展开。这些后门是可以打开的，打开的一个后门，打开完之后啊，咱们可以看到里边是非常通透的一个状态。咱下边还做了一个风钩，能把这个风钩把这个门给挂上，挂上完之后能得到一个固定，在外边做饭后门也不会来回乱晃，做到一个非常安全的一个设备啊。后边还有一个厨房，后边这个厨房是一个两段式的可抽拉的一个厨房，抽拉出来完之后咱在这儿正常做饭是没有问题，是通油箱的一个柴油灶，油箱里边有油都可以在这儿做饭。上边是一个洗菜池，包括洗碗池，在这儿都可以洗菜洗碗同时进行。下边就是一个户外的淋浴口，在这儿可以用水洗菜洗碗都没有问题啊。这边这两个都是咱的一个储物空间，光这个储物空间能放下咱3-4个行李箱都没有问题。如果有喜欢钓鱼的朋友啊，储物空间你们设备鱼竿都有地方放了。整体这个车咱们官方标配的是400安时的锂电，可以发到5度电左右，这个电你要感觉不够可以加装600安时或者800安时都是没有问题。这个水箱是一个80升左右的一个水箱，包括35升左右的一个灰水箱，咱3000瓦逆变器，24伏的空调，冬天还有暖风，250瓦的一个太阳能板能做到一个发电。整车咱们官方标配是258000的一个价格。如果有朋友对这款车感觉挺喜欢的，咱可以评论区下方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期见，再见。